这台当年落地70万的进口奔驰 E300已经行驶了20万公里，是见证过山东大哥事业的功勋老将。如今整车略显疲惫，底盘一响，减震失效，加速抖动。本来想着卖了置换得了，但还是觉得有点可惜，决定直接花费几千让这辆车满血复活。先把底盘件进行拆解吧。趁着整理配件的时间，我们要把内饰拆空除异味。内饰已经拆空，接下来要把车辆产生异味的沥青材质的指震垫与隔音棉拆除。发霉的滤芯、肮脏的暖风机以及这些石油制品的隔音棉指震垫，都是行驶多年后异味的来源。如果你的爱车也存在类似的问题，告诉我你的车型，我们聊一下吧。下期我们要将底盘件以及内饰装车，让我们一起期待这台车整备后的样子吧。我们下期再会。